China has delivered good performance in the Universal Periodic Review conducted by the United Nations Human Rights Council, China's top diplomat in Geneva, Chen Shui, told Xinhua on Friday. Chen's remarks came after the UPR working group adopted recommendations made to China, whose achievements in human rights won international acclaim at its fourth review earlier this week. 近年来，中国的人权事业取得了巨大的成就。一是坚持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思想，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历史性地解决了绝对贫困问题；二是坚持发展全过程人民民主，全体人民依法实行民主选举、民主协商、民主决策、民主管理和民主监督；三是坚持在发展中促进和改善民生，我们着力推进高质量发展，让发展成果更多、更加公平地惠及全体人民。四是坚持依法保障人权，五是坚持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过去10多年间，中国的天更蓝、山更绿、水更清，是全球空气质量改善速度最快、可再生能源利用规模最大、森林资源增长最多的国家。六是坚持各民族一律平等，中国的56个民族共同当家作主，共同团结奋斗，共同繁荣发展。七是坚持全面保障特定群体的权利，贯彻男女平等基本国策，连续制定实施4个周期的儿童发展纲要，稳步推进老年友好型社会建设，促进残疾人事业全面发展。八是积极引领全球人权治理，我们提出了全球发展倡议、全球安全倡议、全球文明倡议，倡导以安全守护人权，以发展促进人权，以合作推进人权，